中闸是漏保，现在又跳闸了。顾客只要是接家里面的这一个闸，然后就会跳单元里面的总闸。这是电业局全部才更换的漏电保护器，没有更换之前全部是空气开关，所以不会跳闸。那么说明客户家有漏电的地方。这2个线是室内线，这是从外边电表过来这个线，这是他临时接这个线，昨天的。客户已经2天没有使用电了，于是客户接了几个临时的插排再使用。这2根黄色的就是墙内使用的导线，现在只要一送这2根导线，就会跳单元里面的总闸。原来单元外面全是空气开关，所以不会跳闸。最近这2天电业局的把所有的空气开关全部规范成漏电保护器之后，客户家就送不上电了。那这个漏电故障不是1天2天了，很有可能是很长时间了。你原来就是断路器，然后他现在给你换到漏电保护器之后，他就跳闸了。我给你查一下吧。查一下是吧？不知道哪漏电。不知道哪漏电。哎，恁这线是湿线呗？是说的啊？它都是室内线。室内线全是湿的。那你咋子？那全是湿线那你去从那是那个查那个什么地方查？去从上查。咋？那恁这不是1天的故障了？那这个呢？这个线头是那是1天的。一共没用呗？这？可能是。咱就现在就是用的这2根。对。你说。那个是从外边原先那个捞线。明白了。这个是他才给你接的。他才给接的，对。行，你忙你的去吧，我在这测量。行，你测量吧。配电箱里面没有接地线，所以可以使用零线当做接地线使用。经过测量发现，确实是存在严重漏电的这2根导线。2样都漏。2样都漏。2个都漏。你还有插着的电器呗？咱能把电器拔一下子呗？插着的电。现在让客户把所有的电器全部拔掉。拔掉之后，我们再去配电箱里面分别测量一下，到底是哪一路漏电。对，你该拔的都拔了的。我拔了。我看看这咋叫啥的？昨天这个都没接啊，这个也是，就是我估计这一户都可能是，当时是不是才买一个新空调是吧？插拔了呗，这里边扣拔了。那不能接。这一个线可能跟那背面那个线是一个线呗。接好这个空调之后，那边这个空调也不转了，这个空调也不转了。但是你说不，但是不插这个空调，那边能用？不插这个空调，当时啥呢？我也不知道那边能用。气的我就把这个拔了，拔了之后，那边这个空调它自己又转了。哎呀，这全是湿线。全是湿线。你看还有插着的东西吧？你拔了。这没有。你这可能你这个故障不是1天了。对。很长时间。都是1天的。对，你该拔的都拔了的。这里面一共分了3路，我们现在全部拆开，现在逐个的进行排查。再测这一路。现在测量了其中一路，发现100到头，说明漏电很严重。这个还是100到头了。再测下的零线。这样我们再测量一下这一路的零线，仔细看表针，发现摆动幅度并不大，这说明就是火线接地了。在测量剩下的这2路里面，其中的一路指针几乎不摆动，所以说这一路并不漏电。这个没事。测量的第2路并没有问题，现在我们测量一下第3路，就这一个是好的，这个呢，原来测的要细点。
这个是活。第三路的也是活线漏电，零线并不漏电。零线没问题，零线没问题，太麻烦了。现在这3路里面只有其中的1路是好的，所以我想把其中的1路好的接上，把这2个短的接。现在这个接好了，现在只接了这1路不漏电的。哦，灯有电了。灯有电了。这边的到亮了。这边的呢？这屋没亮，这屋不亮，这屋不亮。哪屋不亮？这个都不亮。这个，这个，这个呢？这个亮，这屋亮。哦，这屋亮。我这是插座有电吗？我看你打开。你看咱那个空调那边。插座有电。行，插座有电。插座有电。这都有电的了，可能有电。有电，空调的也有电。那床头应该也是有电的。应该有电。这个有电。现在就这个卧室有电了。这个线，就是上这来这个线，主线它有漏电的地方。上哪来这个主线？从那边上这来的。这个现在这个屋没电。这个屋没电，这屋没电。这2个屋。对。你看插座有电。我是。这没电，那空调我明白了，就是1路线是关了2个卧室，可能是。然后这还1路线就关了这个卧室跟那一个卧室。那还有1路线。对，你看厨房。对，先看厨房。厨房也亮。厨房有电。对，我看这个。厨房有电。洗澡间里边有，洗澡间里。洗澡间的热水这个热水。现在卫生间里面的热水器是有电的，但是照明是不亮的。也就是说，这3路里面其中1路是管控着卫生间的照明的。这样漏电的地方就是2个卧室以及卫生间这2路线。我们现在先去2个卧室里面看一下，检查一下插座。这里边没有。这里有一个插座是吧？对。不也这个插座就这一个呗，在旁边。这就这一个，就是这玩意儿，就是这个。你分一个这看。没个接地线。是。有2个往上去了。就是鞋子上拿去的。这2个，这个不是，这2个是空调的。上面有个灯。明白了。这2个是这边从这边过来的。行，我引一个零线去，上盘引一个零线。这个插座里面没有接地线，所以从盘上引了一根零线，当做接地线来使用。没有。测量这个插座的活线与零线，发现并不漏电了，但是从电盘上测量是漏电的。难道是线路有断开的地方吗？或者说这一个临时零线并没有接好吗？上去这个灯不好亮。没事啊。没事啊，你这线路。那反正上去这个灯，要不就那个开关也这么上。这里没事。没事是吧？这边没事。那这个呢？他那是从这通过去的，这你让那也没事。那怪了，那中间那个线。那这边有一个开关。什么开关？跟那一样，这有一个开关。这从那接过来的。
从这里测量并没有问题，那我们再去电盘里面测量一下。我说这个意思，这个铝线没掉下来呗？没有，但是从这边测量，现在从电盘上测量灵活线，发现也不漏电了，那么说明漏电点已经消失了。刚才唯一做的就是打开了那一个插座盒，所以故障点很有可能在那一个插座盒里面。这个就打开的那个插座里边出问题了，就是那个插座里边出的问题。就这个呗。咱就打开了这一个哦。哦，就这一个有。就这个出的证，就这一个。那把提吧不中。啊，我看这螺丝钉着了，这是。哦。这螺丝钉着了。这是螺丝钉着这个印儿，你看了吗？就这个。那这样就好使了。好使了，我这样把这个再给你送上去。行。这边就没问题了。我这样给你停了电，把这个讲。把这两个讲了。那是哦，行了，这样这个讲了。这样不漏电了。好了，看看去吧。灯。这个灯好的。灯好的。行了，这有电了。这个黄的是灯是吧？红线。没事。亮，这个后面的灯就不亮了，就这样了，虚了。虚机。是的，这还没接好。要不然就是灯有问题。没事，你灯有问题。哦，那我换个灯泡。换个灯泡吧。现在这个插座有电了。你试试空调。你把它弄上，看看。空调没电。耶。空调没电。空调这个线从哪接过来的？从这边。你不是从这接的吗？从这边。就是从这个线上接的。这是有电的。咋那么乱？还是没电。没电是不是从那边过来的电吗？哦，这个应该是从那过来的啊。那这个怎么没电？先看那屋。哦，这屋有电了。这屋有电。这屋有电了，这个空调盒子咋就知道了是吧？没电。没电是吧？他们下午鼓捣这个了。谁下午鼓捣的？不是，他们昨天下午鼓捣这个了，把这都吹了。没电。空调没电。插座应该是有电了，这旁的插座就现在就是空调了。对。哎呀，我的天！谁来的？这个是有电的。有电，那咋没电了呢？这是有电的，我看着。滚！这是没电的。有一。哎。有。哦，对，那有电，这还没电。这个没电。
这个线有问题，哦，就在这的问题。一点儿不啥都不行。你看那铲的呀，这是有基本上的电工干的活儿。是吧？行，我给你重新接下子。有电了。有电了。就是你这个空调一回没用啊？一回没用过。谁用来光看着它。行了，行了吧？咱就能正常用了。是啊。哎呀，啊别说难的。我看他一用，这个也给他了，那个也不行了。哎，行。好黑了。没问题。行，没问题了。没问题了。本次漏电故障维修结束了，感谢您的观看。有做的不好的地方，希望您能多多指点，多多点评。